挤成一团，排队申请纾困金，需工作人力吃紧，下班后及假日还要来加班，不过却有人来乱的。宜兰这承办人好无奈，他遇到一名60多岁的老翁，说自己是水电工，每个月最多只有3万元的收入，想要申请纾困。不过经过人员核对，发现老翁在宜兰县的都会区握有10笔不动产，价值超过2亿。台中也有人明明资格差很大，还想跑来区公所碰运气，存款有2000多万，还跑来申请，增加人员负担。公所的人已经忙翻，甚至还有人来找茬。退休教授杜子成说自己手上握有市价4.8亿的股票，也能申请纾困。民进党立委洪胜汉怒批不当乱源，嘴会痒吗？毕竟民众只要提出申请，公所就得承办审核资格，消耗人力。政府美意却被部分的民众想要抢先给扭曲。这是2016年资深艺人田蛙上节目的画面，当时的他阔气拿出咖啡色名牌包，脸书还分享连结，写下女人又有钱。但时隔4年，田蛙难道也因为疫情面临财务困境吗？他居然也到区公所申请急难纾困10000元。田蛙现身区公所引发话题，大家的问题都是你真的缺钱吗？田蛙说自己过年至今只做2场秀，电视通告一个都没有，只能当时薪158的打工仔，收入确实受到疫情冲击。不过有密友爆料，田蛙坐拥北市不动产，身价很可观。根据密友爆料，田蛙在台北市有2栋房产，粗估市价至少破1000万元，加上还有存款，认为他不可能缺钱。面对质疑声浪，田蛙说自己只是试试看而已，星期一会去申请推荐，避免风波扩大。毕竟他有房有存款，和生活出问题的民众相比，经济状况真的有很大差距，也难怪申请纾困引发批评。四大箱文件就摆在办公室，但还没完，陆续来申请的民众让区公所的人员忙到头昏眼花。加班的不止高雄，台中西屯区公所的公务员，每个人桌上都摆满一整叠纾困申请资料，而这些通通要一笔一笔输入电脑，窗口得不厌其烦仔细向民众解说文件该如何填写。星期六区公所不开门，但现在为了舒缓纾困人潮，只好利用假日加班，连民众也觉得好辛苦，因为第一线人员建档后还得经过社公司加班查核，另外人手不足资源的人也得先上课，作业前讲习说明才能更有效率。卫福部光一个上午也加派100个人到各县市协助纾困，要尽快赶在最短时间完成审核作业。好，我们来看今年开春呢，这个虽然在喜气洋洋之余，其实武汉肺炎的这个阴影已经是随行而至了。没有想到呢，接下来紧接着我们开始封关，那个跟中国之间没有往来，接下来哦，疫情到了欧洲，我们跟欧洲之间也逐渐的断绝了往来，整个几乎形同封岛的情况之下，我们是一个清净之岛，我们防疫做得很不错，但是大家不太出门的一个情况之下，很多小老百姓、小摊商的生意真的受到了影响了。今天我们来好好的来体检一下，这3个月来到底我们台湾人民过得怎么样，而未来政府又该怎么做？来看这位单亲妈妈，她说孩子快要养不活了，因为吉隆可以谈嘛，对不？结果呢，孩子学费还没缴，观众朋友应该是2、3月要缴学费了嘛，到现在还没缴。这个是租赁车司机 Jacky， 他说收入是零，好，你疫情归零，我收入嘛归零，车贷也付不太出来。这是歌仔戏的表演工作者，他说他负责人没有办法证明他兼具团员的身份，所以呢，他不能够被纾困。这位是建案看板举牌人员，安东怎样贫穷塞下的时候，伊就是伫个十字路口安尼举牌哈，伊讲。广告举牌是现领的五折靠五，疫情来没有人看房子赚，这个一个月已经收入低于10000块钱了。再来看看这位蓝屿的民众，没有资料可以拿，因为还没有送到离岛。酒店小姐也是，她现在存款余额只剩13000块钱了，下一顿到底是抵得为一马五五灾，他们都受到疫情的影响，他们都没有为非作歹，他们只希望可以好好的过日子，政府可不可以帮帮他们？当然，诚如陈时中院长讲的，纾困金我宁可错发，但是我不能漏发。政府要有这样一个暖心的举动，在这种特殊的情况之下呢，给大家一个及时雨。到底基层的心声是怎么样？今天我们来好好的了解。今天特别邀请到的是高雄瑞丰夜市。贵企行李呢是灰熊鹤探个抢抢棍炸鱿鱼女王陈丽敏。大家晚安，大家好。列行李，从你做炸鱿鱼做多久了？10年，十年，今年这个时刻是最差的时候。对，从来没有做到会亏钱。你起码这个亏钱哦、喔。对、你不是有炸就有赚，
对，可是没有完全没人啊，我们尤其是我们在那个左营军舰那个扫过以后，这个对那人啊，受到很大冲击，不到我们以前的一层，嗯，人潮不到一层。是，这是我们高雄瑞丰夜市的炸鱿鱼女王哈。再来介绍是多元计程车司机，他不是黄色的车，是这个派遣的车哈，李威尔先生。主持人好，大家好。这是您做多元计程车司机多久了？快四年。今年如果以转多元的话，大概是半年。对，是也是收入最差的时候是什么时候？我们现在的收入大概跟以前比较起来，大概少了将近5%。5%？啊，你可以办纾困哪呗？还不能办？办了，我办了。你办了？但是还没拿到钱。不知道能不能拿得到吗？我打去监理站，监理站是跟我说，有通过了，但是钱要晚一点。好，我们在这个邀请到是雷旺牧师兵哥。和平好，大家好。好，我们要请瑞德大哥来跟我们讲一下哈，这个。这几个月以来，真的台湾全世界都整个模样都变了啦。没有错，那真的需要纾困，维持社会秩序的稳定，对不对？没错。那么事实上政府有在做，那做的不够完美，必须要赶快的修正就对了啊。为下面呢，你看100万的这个劳工啊，你也包括这里没有雇主的水电工啊，那也包括这个投劳保24000块以下加入工会等等。归爸爸那档落了哈，那时候我就提醒政府有一个这个行业呢，那么有几个行业事实上是最需要苦民所苦的，就是最基层，因为劳保、无农保，甚至于他们自己本身啊，做打零工啊，这个就是行政院长苏贞昌所说的，美有蓝灰还是举牌子，这些都最需要纾困，而我们应该用最简单的方式、最少的资料，然后让他们赶快尽速就拿到他们的纾困的这个10000块的丢了哦，这不是花钱，这不是在花钱，千万不要误以为说有人说我有纳税对水管委算补偿退，这不是在花钱，这不是财神爷在花钱，这些救命啊，这些钱是救命的钱啊。但是有些人，那么我还是奉劝各位，就是说啊，你哪不是要救命的钱啊，不需要这救命的钱，你也不是符合身份，做人啊，我讲良心在倒位，良心在家，啊，不，你有良心无良心？人咧走天咧看，那么事实上，屏东有个阿伯有无哈？那他婚礼嘛，塞几台辫子尾哈，啊来这个工作这个地方要办纾困，大家看下了哈，起码觉得袂爽啊！你开辫子尾来啊？你台湾辫子尾是好野人开的嘛，对无？你来只讲你要纾困那10000块。啊，大家都感觉真奇怪，伊较要解释讲无，其实他是没有什么收入的人呐、啊。啊因为伊未婚礼嘛，伊无迄个交通工具，即台中国的宾士车是共借的，甲伊迄个朋友借的就对啦吼。啊，塞来遮，我告诉各位，如果你真的这样的话，你不应该去甲你朋友借宾士车，你知为甚物无？你应该去坐公车，去坐客运，一站一站坐来。因为如果你真是需要的话，你无去想到一件代志，就是人的社会观感啊、哦。那除此之外呢，另外还有菜贩开那个白马。所谓的宝马就是 BMW 哦，然后呢，因为伊无申报所得，有可能会贵啊。那这个我就刚讲过了，陈时中刚其实陈时中部长讲的嘛，宁可发错都不能放错，你知道吗？都不能放过一个哈、哦、需要钱的人，我们不给他。然后呢，还有这个双北的在菜市场上乱讲啊，我虽然有应用，我摊商哦应用足多啊，啊不冇人摊真侪钱啊，一工摊几万块够，提刚刚申请纾困钱，然后拿去这个拿去血拼干什么的哈、哦？那这个因为在举证的部分，在查证部分要更尽力啊，哦，那就我讲坦白的，我都做刚好全部都完美，但是尽力做，因为我们要。救的是最基层的人，那么但是有些人啊，有人网友爆料说，阿姨啊，你名下有3栋房子呢，啊你开双 B 呢，啊免赚钱哦，厝还搁请人打扫啊，你这样你去领这个纾困金可以吗？为什么要领？就本人三好友，我跟你讲为什么？为什么要领？有一挂家庭主妇从来没有打零工，都在家里，对不对？哈、嗯，一跨两边拿钱，我嘛要来一天换买，你知道吗？这个钱是救命的钱，各讲一拜。我讲讲一摆，对吧？吼，老天爷人讲哦，老天爷这世人你爱赚偌济，也食偌济，拢注定好啊。嗯，无应该你也自己领，对吧？吼，就为你一世人靠上来。我讲真简单，吼。那么当然这是真是假不知道，但是问题是啊，后来他就很生气，说因为这个阿姨就把他给删好友了啊。不过我还是要有些事情，我还要讲清楚。嗯，为什么？因为有人说啊，有律师说，有一些水果摊一天好几万块啦，那或者是同学有低收入户啊，那以前有低收入，现在买双 B 轿车，因为都可以申请了。我改过报告一件代志。嗯，有人讲好野人
提伊就这本存折其中一本有无哈？那么钱很少了就去领这样，哇！告一告，这个新闻根本不存在，为什么呢？就算存在，伊嘛袂过啦。你知道为什么吗？你就是讲你去弄一个没有十五万，为什么要十五万？因为善假郎才需要纾困，好假郎哪需要纾困啊？然后呢，事实上你哪里存折钱比较少去，对不对？金嘛几乎都会核实啊。我跟各位报告啦，我老母过身的时候，我给他办遗产对吧？哈，判出来，你不要拍新闻就对啊，规个出来。伊所有的基零股、股票、基零股，甲倒一间银行、倒一间邮局，偌侪钱全部拢出来。你叫是政府是戆啊呢？另外，我特别感谢啊，托山伯啊，有人拢讲要托山爸啊，托山阿爸，为什么呢？八十几岁啊，吼，我搁要特别吼，开车载规家伙啊去台东伊的养鸡场迄个所在就对了吼，伊啊。赶快在那个地方，赶快！你们担心担心，为什么游客变少嘛？游客变少了以后，他也怕花不出薪水，花不出贷款啊。啊，不过伊无去申请，为什么呢？伊讲，这款钱是救命钱，呼吁三种人能领。第一，家境破啊，真侪钱的人；第二，无失业的人；第三，无烦恼食穿的人。佮讲一摆，一世人，你要赚偌济，要用偌济，拢老天爷给你注定好啊。那不是要急需要用钱的人，你去摕一款无良心，你无良心去摕一款钱啊，一定会为你的人生的扣打扣回来。再来看一下李威尔，你已经去申请了？我申请了，还顺利吗？还没拿到钱。哼，我们健身里面常大家有讲一句话啦，来开车哈，就是男人最后一份工作了。啊，我就是没法度啊，我才来开车嘛。嗯，所以这个疫情对我来讲，我就是很困难嘛，我是救命钱呐、啊。可是，一开始的时候，他认定说，只要你是计程车司机，你就可以来申请。对啊，结果呢，到后来，到了公路总局开始在严厉，他就告诉你啊，我要防弊，我打电话去公路总局的那个纾困的科长那边哦，我跟他说，我们有一个司机，他是租车的，他领不到，没办法请，问题出来了，那你要怎么解决？他说啊，因为我们要防弊，所以呢，我们设定你是租车的司机。你一定要一月、二月、三，就今年的一月、二月、三月哦，你都一定要租满十五天以上，而且你要有证明说啊，我有租满这三个月。那我就跟他说，我说科长，哎，唔对啊，我们之前从租任转过来的司机，有一些人是一月中才拿到职业登记证呢，有一些人是二月初才拿到职业登记证呢，啊，那些人现在开始租车或是开始挂牌了。所谓的转，就是从 Uber 转到，对，我们从租赁车转到计程车的时候嘛，那刚好就是就这么巧，就那个衔接点嘛。我怎么知道说，而就遇发生疫情又这么巧，他们要求你三个月的这个，对，他就要求我三个月。那你三个月你要我租满，结果呢，我可能是二月初的时候或是一月，但是现在我三个月我都有在开车啊。我就是靠这个为生，要养家活口啊。对，讲看到没意啊，看到啊，佫都无法度驾到对啊。人拢怀疑讲，恁就是偷工去牵一台车，要来申请。那有可能？你敢有可能为着要领三万块，你去租一个月两万块的车？无可能嘛！你敢有可能为着要领三万块的车，你半年前去考试？像我们有一个靠，我们有一个司机，他现在非常的惨哦。他从去年开始去考执照之后，因为有一些因素，他没有办法从租任转到计程车的时候，他现在他家里面他一个人哦，他要负担他姐姐他妹妹两个都是糖尿病的高度患者，一个肾脏移植，一个现在全盲，他的家他家里面就差一个人要照顾这两个生病的，然后加上他的车贷，加上他的他姐妹的一个医药费，他一个月最基本要七八万，那他没有办法转到计程车的时候，他就去跑机场接受，那因为疫情的关系。他最严重的状况是他十八个小时，他在机场排十八个小时哦，一张单750块。你要知道现在是零入境，对，所以他现在到后来他没有办法再在机场做了，他跑去干嘛？他跑去菜市场打零工，拖菜，按件计酬一个小时100多块，这样在走。那以我自己来讲，我老婆身体不好，我有两个孩子，全家就靠我一个人在。过生活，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要不要纾困？我这个礼拜一跑的16个小时，我早10点钟啊，给大家看一下3000块，我要不要纾困？但是我没有办法，我以前在跑，我可能我因为我是全职的，我跑12个小时嘛。你以前就是一天平均12个小时，我大概12个小时、啊。那现在疫情之后，我现在每一个礼拜平均跑110个小时到120个小时。嗯。我朋友说你拿命在跑，我说没有办法，因为
所以你每天几点回家？这个疫情不是我们大家要看到的，16到17个小时。你每天几点回家？我昨天凌晨4:30，然后我要来录影前，我还跑了3个小时。现在的市场对我们来讲，影响最大的是两个层面。第一个时间点是从早上的10点到下午的6点，因为白天上班的时间大概是从7点开始，有上班族要坐车，然后坐到大概9点多嘛。那我们10点到6点以前的这一段时段是观光客在坐车，他来台湾玩嘛，然后吃了早餐，然后大概10点以后开始就开始出去玩，然后到6点都是观光客在坐车，而且这些观光客他们在坐车都是坐远距离的。还有一个部分是机场的部分，机场出国有很多的飞机是早上6点到7点的飞机量很大，所以出去的人4点钟也没有捷运嘛，也没有机捷嘛，所以他一定要坐车。所以我们凌晨四五点的时候常常会接到就去机场的单，那一单就是10000多块，就1000多块。我有个客人，我有一次有一个阿上，你上车一直给你磕，不是，有一个阿上那一天问我一句话，他说您听说您的车都在观光客，我说阿姨你没烦恼，我已经3个月没载到观光客，我现在都是台湾人，你不用烦恼。哦，那个，他说哦，是这样啊，你比较放心啊。我比你更怕嘞。他一坐我们的车，阿姨就怕啊。对啊，他以为我们都载观光客，没，我已经3个月没载到观光客。其实我也跟大家说了，很多的司机现在都在卖车了。你现在去中古车的市场，你去看看，很多车都在卖。因为撑不下去了。其实这个时机真的有告白，除了人需要纾困，神明也需要纾困。神明现在也很艰苦哈，来这几天呢，我们说纾困排队啊，但是也看到了一些比较特别的行业。宜兰的头城呢，就来了，我要排队领纾困金啊。这位大哥，你从事哪一行？我没有工，香油钱变少了，你可以提出证明吗？要怎么举证？当然了，伤透脑筋，没关系，先收件待审核，这是政府的美意啊。那但是呢，桃园出现了一个比丘啊，比丘呢，他来，他80岁嘞，他也在那边排队，但是他满脸愁容啊。他说啊，以前住念会有供养金啊，法会会有法会金啊，啊，金嘛都没啊啦哈。好，可是我想要讲的是，因为现在法会都线上法会。对啊，好，那我比较想讲的是台南的南昆生戴天福啊。为什么特别想讲这个？因为5月18、5月10快到了呢，他刚好是李大王、范武王神诞呐。过去在这段期间，哇，你要知道他这个南昆生戴天福，他在全台湾就20000多个分灵的宫庙，哇，全部组进香团来拜拜啊，来。为两位这个千岁啊，来那个祝贺啊！我不要说进香，香油钱，这时候顺便来的游客，还有周边的这个摊贩啊，哇！你看那个生意，看那个我们讲的商机啊，结果现在庙方讲，预估哦，可能香油钱少80%。我那时候看一下，我还以为说只会变80%，不是，是少80%，千万变200万啊，少800万哎。那就像我们刚刚我们鱿鱼大王也讲了，哇，你看很多的商机都是一影响，就周边跟着影响，摊商啦、游客啦，通通都减少啊。你不要小看南昆生戴天府这样的一个，我们说的神明自身难保，可是其实它里面所供奉的这些神明。毕竟神明这个钱本来就是信徒要去筹的嘛，他还是很厉害的哦。来，我来讲，我一定要讲南昆生戴天府的故事。你知道李大王大家很熟悉，他很会算日子，可是其实真正文武双全的比较少人知道的是范武王，范王爷啊。你知道范王爷曾经在南昆生戴天府就有两个经典的故事。首先，我们先来讲二战期间，当时盟军轰炸台湾，结果造成台南盐水有一个糖厂被轰炸，哇，那真是民不聊生。结果那时候范王爷就出巡，出巡神教巡到盐水这个糖厂之后，就都暂停。我觉得这个地方乱乱的，来传我范王令。好，那当然了，范王当然自己是不会说话了，是因为他当时刚好有一个鸡桶，那个鸡桶就直接被降价了哈，然后那个生鸡就开始讲话，范王令在此，先放这，因为毕竟范王爷你还是要回到你的南昆生戴天府啊，将来这里盖庙，打我金身。结果大家想真的假的，但是那个年代大家都信啦，好啦，范王令在此，然后后来盖庙，金身现在主祀就是范武王。
当地还真的就平安无事哦。好，这个是成为了当地的美谈。另外，在屏东公园怪事不断，说那个地方常有魑魅魍魉大闹民间。那你知道魑魅魍魉，我们不外乎就是可能有些没有被超度的亡魂。有印公庙，真的那里有一个哦。话说有一次，范王爷的神教冲向那个公园，当然当地的民众都很希望他们能够把这些妖魔鬼怪给驱除掉。结果范王爷似乎倾听到民意，神教一到那就往有印公庙冲，冲冲，然后就一直往那个庙冲哦。那冲就算了，冲我们可能一般会觉得说那了不起，顶多可能就是哦，那念念东西，做做法事就好。不，香炉突然烧起来。匾额嘣掉，然后哎，流出一滩污水，这个污水是青色的。大家一看，这怎么回事？这绝对不可能是偶然发生，这绝对不可能是平常会发生的吧？结果后来呢，这么巧，公园至今平安无事，所以范武王的文武双才，让大家觉得南鲲生代天府两位大王的神诞，要是没有往昔的热闹，好可惜。好，不过我们来看看哈，这个现在时间慢慢的在解封了哈，连职棒都可以看了。这个参加进香活动的时候呢，只要保持安全距离，戴上口罩，应该就是可以的。但是人就是这样子，今麦习气实在搞歹，穷则变，变则通。这个兵哥也要告诉我们一个公庙变则通的故事。哎，记得较早讲我同有一个斗阵的我，伊老豆买就走去做庙公。哎，走去做庙公的时阵，我唔是讲伊起一个财神庙，伊迄个财神庙拢靠什么？靠游览车。啊！即摆疫情有游览车无？无啊！邻里长无活动啊！居民、社区居民也无活动啊，所以无游览车，无游览车去边啊？庙总是爱去啊！你无去吼，迄个庙无去的时阵吼，人游览车来，正啊后壁游览车来讲，啊，你都拢无去啊！你这有问题啊！但是吼，伊真巧哩，伊正阵仔我甲伊联络的时候，讲欸，啊，你庙遐最近安怎？伊讲无游览车，我无游览车，啊，你都无收入啊！啊，庙你要安怎去？伊讲。兵哥，我跟你讲，我有我的办法。什么办法？你知道？伊去成立一个什么社团法人？社团法人吼，伊去成立这个社团法人，伊就找真多吼，真多金主定定去庙的去拜的人。啊，这个人吼，一个社团吼，三十个人嘛，三十个人吼，你就会当成立一个社团了嘛。选十五个里监事了啊，选十五个里监事，人伊讲啊呐，你要做理事长吼。爱交偌济，啊要做副主任委员就对啦，爱交偌济，吼，啊就以此类推，来十五个主任委员吼100万，副主任委员吼80万，村内吼村内李干事吼一人50万，欸，收起来的时阵吼，伊讲啊你知影我安尼偌济收入偌济，700-800万，700-800万，而且吼成立起来的时阵吼，即个捐钱的人就对啦，即个捐钱买。提钱来买职位的人吼，还阁会当开收据，伊讲啦，已经成立社团的法人了嘛，伊去税捐局登记税籍啊嘛，所以伊会当抵税嘛。所以诶，我今日捐100万，我同款我诶收支的时阵要报税时，我会当申报嘛。所以讲伊外巧，伊讲吼，你来看我这招吼，疫情吼，即阵疫情对我来讲拢无影响。伊讲还阁一点，我多一点。伊讲吼，因为你知影我遮拢还阁有办事嘛吼。啊，办事即阵卖人哦少嘛，因为无游览车嘛。但是吼，我跟你讲，只要大乐透吼，啊是威力彩就对，啊上亿就对啦，啊上亿个就对啦。我跟你讲哦，你也可以看哦，迄个开奖迄天就对啦，有真侪私家轿车来我家，比苏库金还要厉害的。对，就真侪吼，真侪私家轿车来我家，来我家要做啥？求财神爷啊，求诶母财神，求文财神啊，对不？看会当即支给我对未啊？啊！但是来拜的时阵，要希望你钓的时候，我讲，迄香油钱吼，伊讲，我跟你讲，我拢有咧看，500、1000、500、1000，我讲你较早游览车，伊讲迄拢100、500安尼安尼啊。这500、1000会收较紧啊。叫一个伊啊办事，对不？去当机倒头，对不？你啊看，伊讲吼，顶期讲9亿4000万嘛，对不？伊讲伊干那迄天吼，去问事的就对啦。去蒙输的对啦，伊今日迄天收你20几万。生命也很忙哎，为了我们的大乐透。对啊，啊你也看，你也看，对纾困哦来讲哦，我讲，你现在跟我讲，他这样不能去申请纾困金喽。我讲，讲起来哦。人伊过去申请，过去申请，过去申请个一万呢。我讲你，你都无欠钱，你申请一万要创啥？伊讲，啊大拢咧申请啊，我无去申请要安怎？我们的鱿鱼女王，你说你
这个卖鱿鱼十年了。没有遇过这么差的景气。现在我的疫情吼，那社交距离差不多保持37以上，30公尺。自动形成的啦，那种 many 的哨子啦哈。阿北，我疫情之前呢，它是人比较多，现在呢，现在人哦，大概现在只剩下20%，剩20%，暗哥嘛是少，应该是内底嘛是剩较侪啦。啊，你有要去申请纾困金无？我无申请，我感觉，第一吼。迄资料看到，感觉就关迄个看到遐资料，感觉头壳足戆个呀。然后第二个感觉讲，应该伫即个时间点吼，因为我们在这几个月看到我们很多摊商真的是很辛苦啦。为迄逐工拢是咧做300、500、200呢，逐工拢是卖讲吼摊尾租，搁摊等于只根本无。所以我们觉得辛苦的人很多，在这个时间吼，我觉得我一直从纾困开始到现在，因为其实我们公司也有发一些工作证明，让他们申请。我一直强调讲吼，希望吼，即马借纾困金是应该吼，爱吼一寡真正需要去提钱去买米的人先领，而不是说我们现在刚去写的贵。现在这才是真的要推广，就是说我 OK， 你先领。我们的月租吼，大概一格就是大概在500块那边啊，一天啊。哎呀，有的大概2格就1000嘛，3格就大概1500。那如果说你还请员工的话，你个请员工，你逐工上基本就是拢爱可能爱2000起哩。啊，不过即卖是足侪单拢是咧做，有一些百货啦，就是咧美露中啦，还是百货迄位无开市。啊，那这价呢，有时是300、500。啊，那我觉得很好笑，就是你最好笑的是，迄军舰人家过的心，我咧为头家吼，伊。开2-3打，那3打加起来应该也无1000块。这是我乐丰夜市以前的龙井跟那现在现况哦，这是空拍的画面。对对对，这个是以前啊，几排的是一整排的那个摊贩就是。这个我们在2013年得到全国10大最美的夜景，真的，这唯一的夜市，唯一的夜市得奖的，你看它是这么的璀璨明亮，那现在，所以你那时候一个月一天大概可以做多少钱？我曾经一天剪过1000只，哎，嘎嘎去有没有登记？一天剪1000只哦？对，我今天我去之后啊，都请无人，因为真正做辛苦的，因为我们吼，我剪开始开打剪5点，我就是一直嘎。嘎嘎11点哇，没有吃饭，也几乎没有办法上厕所。你只要一开市，就是厕所都不能上。几乎所有的员工不是只有我。啊，现在一天嘎几个？今嘛，昨天好了，昨天大概120只吧。那算不错的啦。嗯，对。就是剩一层，但是还可以的。对啦，120只，对，还是好的，还可比旁边的。啊，所以你有一张照片是现在的，现在是现况，这是我上个礼拜在我们那个高楼拍下，你看它是暗的，感觉熄火了。乌一边啊，乌一边，乌一边，伊乌一边啊，我马边乌一半。所以你讲磐石见是关键，真的。磐石见属我们哈，在疫情开始的时候，人潮只大概减少大概30%啊，比较营业额大概。有一般的人来讲，大概少3-4成啊。那在磐石就是你差不多还可以捡个400只鱿鱼，那个时候380、380那边。那阿雷老公请问磐石街呢？他这样扫过以后，我们第一个礼拜，我的营业额，好像20几只吧。啊，磐石街的时候。对对，刚开的那第一天，我从2%，对对对，20几只从到30几只、40几只，每天。可以啦，因为你那天有被消毒啊。对啊，消毒完以后，每天呢，就是从那个20家变30家，一天啦，20、30、40了呢。所以现在慢慢恢复了。对，现在大概昨天我观察是大概有恢复到20%这样。啊，你什么意思？是200、300。规暝做200、300呢？我今摆是伫讲摊商跟我讲，因来行过拢海头，啊来拢，比拢讲袂出来，拢讲讲话，拢讲袂出来。台湾现在在纾困当中，有人就会建议说，是不是再大方一点？好，或许呢，因为我们的疫情冲击，当然我们这两位朋友来发现说，疫情冲击是蛮多的。但是比起真正整个锁国、整个封城，其实相对台湾是幸运，还算幸运的。好，就是说，所以我们的纾困到底要到什么样的一个范围？其实这真的是一个智慧的拿捏。但是有一个政府不得了了，是人民纾困他，怎么这么厉害？那么交通部长林佳龙不要只讲说什么 K 零加速机老板，不要再讲这个了。
刚刚现身说法，赶快把所有的这个纾困的程序全部简化到最低最低的程度嘛。你说老板人都已经台中一领的啊，对，然后变成说哇老板这么多，对吧，你不要误导，让人家误以为说是这么领那么多啊。那么简化领得到，那么用最简单的方式，不要再扰民。全世界有个国家刚好跟人家都不一样，为什么？我们现在讲的都是近乎的救人，对吧，全世界有个国家很特别，习近平的这个中央政治局常委呢，大家开始捐，不过他们还很有意思，没有说到底习近平捐了多少都没有。紧接而来，全中国共产党党员7900多万，总共捐了356.5亿，号称乐捐，号称，我为什么说他这个号称啊？各位你要怎样一件代志？你有没有发现？汶川大地震，台湾人也捐了很多钱嘛。然后呢，那很多的天灾，这次疫情啊，这也捐了。我刚刚去查了一下，这次疫情事实上在一月以前啊，那么大概已经捐了中国的各大企业在一月底1月31号以前啊，阿里巴巴这些已经捐了121.29亿的人民币哦。那中国的老百姓呢？中国有14亿嘛，对吧？那你扣除了这个武汉啊，然后呢，扣除了这个那个相关的这个湖北啊等等啊，照理来讲，你另外的10几亿的老百姓呢，你一人一块人民币就好，你就10几亿人民币啊呢，10几亿人民币乘以4点多，对不哈？那照理来讲已经有很多钱，那为什么中国老百姓不捐钱呢？从以前到现在我就不懂啊，人力己力，人机己机，为什么中国老百姓他就是不捐钱啊？那事实上呢，也跟他们自己本身的这个民族性有关系了啊。那除此之外，有件事情我倒是觉得，我比较不能接受。不管你是都为，不管你是都为，全世界、全地球，包括中国、包括欧美、包括台湾、包括日本、包括东南亚，有一个行业的人最值得我们尊敬，叫做医护人员。因为他们牺牲自己的这个生命安全嘛，对吧？哈，啊，可以帮我们照顾嘛。啊，没有补贴，然后呢，一天是30块，收到那么多捐款，一天是30块人民币的一个食物券，你知道吗？食物券，然后呢，紧接而来还要你捐100到200的这个捐款，然后去帮助医护人员。那些医护人员说：“哦，我不就是医护人员吗？我还要再捐一百，我自己本身就是医护人员了，然后我还要再捐100、200这样去帮助那个医护人员，那不是很奇怪吗？”报告各位了。为什么台湾昨天晚上全世界都在看台湾？因为你就看到全世界竟然可以看到台湾可以直棒哦，可以这个进行之外，还可以1000多个人在里面拉拉队，对吧？我昨天跟国民党的这个新北市议员叶元之说，可是这样子就不能那个波浪舞了吗？波浪舞，你也是千古也你在那看，你怎么跟他喊波浪舞？那你也是看到拉拉队，你人咧啊咧咧咧拉拉队对吧？全世界台湾奇迹，冷静冷静，都已经到这样子，甲各位讲，真正你活咧台湾，真正不是世界奇迹，是你好运呐、啊。就在今天，我们第27天本土零确诊，然后呢，今天又是零确诊，今天那个公布一个，我感觉。早就应该这样做了，为什么呢？之前你去照顾这个确诊的病患啊、你嘎嘎这几嘎嘎这几嘛，但是我就讲过了，这种听哇嘎被戏哦，在各大医院的外面的那个急诊的相关的那个筛检站里面的帐篷了，对，因请假呢，对吧？哈，问你筛检，贵哇嘎呢 ？N95 口罩，然后包括拢唔敢去便所，唔敢啉水，唔敢啉茶，这关口诶。今天我们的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台湾200多家的责任医院的急诊相关的医护人员。那么卓宇今天我跟你讲了，我嘴话唔在啦，但是那是一个尊重，也表示对你们的敬意，谢谢你们在台湾这些医务人员，他们所得到的这个敬意跟尊敬，才是真正全世界都应该要看齐的。好，真的，但是呢，现在进入了纾困期的时候，真的要特别小心哦。你愈无现金的时阵，愈想要装钱，越容易被人家盗，真的很硬气，对不对，立明？我们的夜市就是大部分，因为我们摊商哦。他们因为每天都有一些收入，所以我们很夜市都很习惯性用那种自助会啊，就是大礼拜安尼3000块3000块啊，等于是咧欠钱啊，然后累积到就是会，大概8个月1年啊，就会有一笔钱，大概是10万块这样可以拿到手。那在去年，我觉得我们夜市好像奇怪，3、5年就会倒一次，就会大倒。我从来不敢参加自助会。对，其实我也最后就是会被倒。我也被倒过几年前呢、后来我就不再跟了。不过我们最后一次倒会就是在去年12月，那时候大家都已经蛮惨的了，都已经蛮惨了，结果又遇到这个疫情又开始，所以我就我看了我的团兄呢是安呢，哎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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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搁红倒回啊？对，已经红倒，啊来要想讲，哎、欸，较认真来谈哦，因为伊个一月份要过年啊，嗯，来较认真谈，结果是咪刚刚等了这疫情，嗯，然后整个就是已经就看不到尽头那样子，真的撑不下去了。现在不只是亚旗爱互助会倒回，我们司机问讲这些的群组也有这种状况。司机借钱大概就几个方向嘛，哈，几个来源啊，第一银行嘛。最正常的就是银行，最好的就是银行啦，但是条件也最硬嘛，也最难审查嘛。那第二个就是当铺，好、哦，如果你去那个台北车站，你注意看哦，你从西门那个东门那边绕出来，那个排班的那个计程车那边，你会发现那边有人在发面子。你自己开自用车，他不会给你，他一定只发给计程车司机。锁定计程车司机、嗯。对，因为他就是锁当铺，就是锁定计程车司机。嗯。好、哦，那第三个就是什么？就是钱庄。李大辉。嘿，就是阿勒。然后呢，小黄司机要从银行借到钱很难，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办法去佐证他的收入啊。嗯、那我们多元车，我们多元计程车司机就比较容易一点，现在银行也比较放宽，为什么？因为我们的钱是每个礼拜车队会对完我们的账完之后会到我们的账户来，所以你只要勤劳的跑，反正车队会把钱拨给你。那对银行来讲，他会觉得说，哎，你有固定的收入，你在这个痛苦的时候，你就会比较能够借得到钱。嗯哦、那小黄司机因为。你没有这些固定的收入的佐证，你就会很难。那很难的状况之下，就是拿到面子就开始要借钱了嘛。那如果是当铺哦，你有办法跟当铺借还好哦，因为你借一万块，大概一个月，我讲是一个月的利息，大概七百块。那如果你已经跟当铺借过，你借不了了，但是你现在又撑不过去了，你就要开始找谁？你就要开始找你认识的司机的朋友开的钱庄。那如果是钱庄来讲的话，你已经沦落到去跟钱庄借钱的话，是一万块哦，利息哦，一个月是3000。我们有听过债务整合，对不对？嗯，它是计程车里面专门的债务整合公司。例如说，以我来讲，我可能借了3家当铺，然后我可能借了30万，那我平均下来，我每天可能要还3000块，然后这个整合公司呢，就把我的所有的债务，就是民间的债务，全部把它。还掉，嗯，然后就叫我去跟他，我就对你了嘛。这大概就黑道。对，然后我就跟你，然后他就要求说，啊，你是司机嘛，他就要求我要跟你租车，租一台机人车，等于我帮你还钱了。对，你现在得跟我租车。然后你赚我租车的钱嘛，就是我帮你开车嘛，赚你。对，然后呢，条件是什么？条件就是你要集中在一个地方做人民公社，就是我们要你帮我整合的这些司机，你要在一个地方一起睡。一起吃，一起起床，一起睡觉，然后早上6点就把你叫起来，哎、欸，你回家、哦，然后他就赶快去开车，晚上回来，哎、欸，你今天有开5000吗？没，来一个给，就被打了，被打，就被打了。你为什么没有开到5000？因为你一天要5000啊，我帮你债务整合，帮你跟我租车，一天要5000啊。啊，你哪没招5000？你没招5000，干这来困哦。等于就是人沦为奴隶了。对。